东西，或者去活动办完，还要因为志工人数不够，还要扫厕所什么的，这件事情开始自己来，然后联络什么厂商啊，去申请什么东西啊，去找赞助啊，这一切一切的从自己的手上都开始做的时候，你会特别珍惜每一件事情，它到手的时候都不是那么容易的，你会特别珍惜每一个到手的东西，然后对，会觉得人生会比较。会比较懂得感谢，然后对会比较自在，会比较自在。所以像我在办活动以前办活动，或是后来有接一些音乐活动的一些案子的时候，都让自己尽量处于一个也是音乐幕后人员的一种心态，觉得我的工作是音乐产业，不限于台前或是幕后。那这两边。因为一个工作都是起起伏伏，收入可能也不是，因为音乐工作的确就是这样，不是那么稳定，除非你真的很红，有稳定的什么版税收，但版税收其实也没有很稳定。